样要向阮来诉悲情？到底是发生着啥物大代志？海底的鱼啊，是拢总走去味；海边的鸟啊，是吼拢吼袂停。听讲是阿姑甲要来抢地做生意。它有一个呼吸的顿点。好。噔噔噔。快点！就是来补这里。我补一次好了。好啊，来啊。而且我已经小抖音。好。子孙啊，厉声声，请你真少听。土地厉声声，山岭厉声声，海水厉声声，你敢有咧听？鸟啊厉声声，鱼啊厉声声，海猪啊厉声声。请你向天向地啊！那个可以啊，OK 啊。可以吗？你觉得 OK 吗？不知道。你要调整什么？你要跟我讲哦。应该还 OK 呢。好啊。我突然觉得我上课好听哦。我家己在讲咯。来走对行业。美丽的海岸，好山好水，要清芳的空气。花莲啊，花莲啊，清气的海水。我靠中央山脉也有太平洋伫咧飞。你敢知影这是台湾最老最美美丽的土地？请你帮恁这条生路，破坏了了，你敢飞得去？因为我觉得前面都断掉，声音都不见了。你是故意让它空白？对啊，整个空，我觉得让它整个停掉之后，然后再一个。你要再激动一点，他要拍你。这是5566。5566。这是郭富城。刚想要困嘞，我想要困你。